讲起前年的理工大学暴动，相信不少人至今依然历历在目。暴徒疯狂的汽油弹到处烽烟四起，甚至有暴徒出动弓箭射伤警员。对于这场香港空前的暴动，不少人都恨不得警方将所有的涉案者都绳之以法。据报，警方日前拘捕最少21名曾经在被捕后拒捕候查，即是俗称踢保人士，指他们协助他人逃避警方逮捕，案件将于下月初提堂。有传媒引述消息称，案件为马拉松式秋后算账，笔者认为案件极为简单，有人涉嫌违法，警方就要执法，同时间无关，更同秋前秋后无关。据传媒报道，被捕人士当中有应届文凭试的考生，有负责安排接送的家长。根据《生果报》的说法，有人形容这件案属于马拉松式的秋后算账，首部行动陆续有来。当时曾经自愿登记身份离开的人士，可能被捕或者面临起诉，或者有 DSE 的考生被捕，甚至因而错过了公开考试，会被人惋惜的感觉。但笔者会问，这个结果到底是由哪个造成的呢？在这里，笔者必须厘清一件事，就是被捕以至被检控的人士，当时没有立即被拘捕或者检控，并不代表警方在往后的日子不能够作出拘捕或者检控。问题关键在于到底涉案人士有没有违法，如果有，就要接受法律的制裁。所谓马拉松式秋后算账，完全混淆了事实的根本。又或者，如果案件因为涉及政治诉求就不处理，那又是法治吗？站在执法者的角度，面对一场史无前例的大暴动，执法部门可以采取不同的做法。第一，因为避忌而放生涉案者当中的大部分人。第二，严正执法，应该拘捕检控的都检控。笔者认为，要有效执行法律，必须让人相信法律有足够的阻吓力。若然今日警方碍于所谓的政治阻力而不严正执法，他日会不会有更多人，尤其是青年违法达意呢？在不同的案件中，涉嫌违法者要怪，只能怪自己一时冲动，又或者怪责煽动他们的政客，令他们走上不归路。既然涉嫌犯法，就可能要负刑责。笔者相信没人想承担任何的罪责，预防方法只有一个，就是不要错信政客的煽动。一旦做了违法的事情，记住，这个是一辈子的事。